有钱的、有实力的。刚才人这个我们老乡这都有实力，人家就过来度假来了。但是从这儿转一圈，人家很快就回家了，很快就回家了，因为他家里边他爸爸也过生日，人家回家了。反正不热，这地方不热，特别的那什么，特别的不冷啊，特别的暖和这地方。哎呀，跟人家事业成功的简直是不能比呀，真的，人家事业成功了。俺老乡有钱，那肯定有钱呐。大哥搭了帐篷了，搭了啊，快点搭了。不冷不热，这个地方温度白天跟晚上温度时差大啊。晚上是5、6度，白天呢就是25、6度，相差20多度，温差相差20多度啊。咱把咱点一下，家人们，咱点一下。你看我现在我穿的都是背心儿，但是晚上我就要穿那个挂毛边的衣服，也不晚上睡在帐篷里边，我没在帐篷里边睡，我这个车里边都能睡，我睡帐篷干什么呀？徒弟，强哥，这个是我们那个老浑身的肌肉不怕疼。回来了，咱们把咱点一下，咱们上任了。现在这直播间正是中间是，感觉那什么呀？行，你这我媳妇在这给你开播吧。这个哎，筷子，你这儿呢？筷子。赵哥使这个筷子，你使这个筷子。没事，哎，是啊，筷子也没事。这个，我不吃了，你尝一下。不是，这不好吃，应该软了才能吃。这个本地的那什么？你怎么好吃不了？你们哎呀，这手机咋老是黑的？一看也好吃不了。哎，小咱走一走，家人们。我咋看不见屏幕哎？这是。屏幕黑了，把这个。这屏幕黑的咋看呀？这个。用着还个了吧？哎呦，我还得。哎呀，敲开了谁拿得了呗？还有。把蘸水放到这个。然后那个，哎，我那个碗儿，给我这碗儿。给我这个碗儿，我用个碗儿。我这怎么说呢？我是从家这喝酒改到从外头喝酒来了。哎呀，喜欢。哎呀，没看，一会儿还得烧点水。烧。它这个水。这地方说实话，稍微简单就比那个乔家这儿这主要是环境好。环境好，你上乔家去了呀？我11月份去的。11月份去的。正好赶上那2天下雨。他妈成难民营了，脏的，这哎呀，哪儿都没地方。关键咱们一个老乡，河南的。有一个那个黑龙江的吧，他占地方。他说什么时候？他说明天。我说你那个老乡那60多，他说你明天来你也不能占地方啊。我说我就待一晚上。挺好，60多岁，开了个房车。我要值不当的，我正到边儿一个 SUV， 我说放哪儿都能放，说正好有地方。来吧，2年了行，哎，正好2年，前年，一年，咱们去年是这时候在宝山。是去年。去年。一年。俺才1年了。我是1年。我这时间观念不行。跟那老年痴呆似的。咱俩这苦荞茶呀，没喝过。苦荞哪儿都有，啊，没喝他们大凉山的苦荞茶。说了什么？一会儿就忘。然后，来看他们牛肉怎么样？他说是不错。看着不如咱们这觉得好。还行。真是。说的我还没有洗菜，你说的。反正都来不及，就是早上你们都没吃饭的时候，来不及，就是那个嫌这么臭了，
一会儿饺子熟了咱们行。咱这晚吃味儿。受罪来了。你别说什么讲究什么，我俩都1个礼拜不洗澡，讲究什么？讲究。在家他妈天早晨7点泡澡堂子泡澡，你这从哪泡的？没地方泡。咱把咱那往上戳一下，家人们啊。这个先拿菜，先把菜洗了。你喝酒喜欢？对，买点花生米回来。喝酒说实话有这个咸蛋，别的什么都不用。我从咱们家我哪会出门呗？鸭蛋、鸡蛋，我得带上。人说实话，到哪儿需要想活了的？我就是往宝山那儿住的这几天吧，泡了2个菜子，往那个小市场买了斤猪肉，3切耗子，土豆炖肉，那个卖了只鸭子，不，还叫鹅，半只鹅，我土豆炖的鹅。对，鹅还不好做呢，没有技术还做不好呢。这手在炖土豆。这鹅做的不好是菜，鹅咱们个人不做。现在是菜里这2根。你把那个再烧点水吧。待会儿吧，先忙忙的，烧，不着急不着急。趁这会儿先烧，一会儿要不我就电烧一会儿咱们。你这电子。电。我去年在这儿，花了一个1万多块钱，花了那个300块钱。行。说句实话，这电池吧真不值这个价儿。你不值这价儿，你都是这个价儿卖。说实话，正儿八经。今年电池还便宜嘞。我买的个小个儿的，好了1000多块钱那个入门级的那个半度电吧，应该是，充1个小时叫什么正好的。我用不着，我就光充2电手机。你那是那是电瓶还是电小二哎？就电小二。电小二。叫正好的那种呗。喂，拿个那什么吧。什么？给我拿个杆儿，这。